我们怕还有些死角没有前期没有查到位。目前，东方之星顶层客舱的搜寻是最大难点。顶层的通道30多间客舱还有顶棚，在倒扣时被压得严重变形，还有大量杂物堵塞通道。搜寻人员利用电锯等破拆工具，先打通中间过道，再逐个房间进行破拆搜寻。我们的主要任务呢，就是进一步的对这个4层的这个一些比较隐蔽的地方啊，比如说这个一些夹层呐啊一些天花板的一些，因为原来曾经翻过来过嘛啊，有可能我们进一步的清理。我们将200个人员分成到4种，每一层安排50个人员。据了解，舱室内的床铺、桌椅、行李柜等物件都将全部拆除清理，仅保留轮船主体结构。搜寻到的物件一一登记。比如说这里有很多个房间嘛，它房间号都不一样，所以说要先登记房间号，然后所有的物品，然后数量，就是说包里面有证明他身份的工作证、身份证之类的话，就能确定身份，然后我们把它统一整理了，就归类到一个人的身上。乘客的物品在贴上标签、整理好后，将被移交给民政部门处理，最终由乘客家属前来认领。在武汉、荆州两地公安机关的 DNA 实验室，DNA 的比对是24小时不间断进行的。对于没有直系亲属或直系亲属无法检验的遇难人员，会用什么办法来确认他的身份呢？